起情浓的时候有说不完的话，如今开口都怕会伤着彼此。我是想告诉皇上，现在咱俩在一块儿了，我再也不会是一个人在风顶上孤独。臣妾陪你，永远陪你。 见到相见，才知道什么叫一见倾心。我从未妄求皇后之位，我只想跟皇上恩爱长久。只可惜皇上已经不是当年的四阿哥。 臣妾和皇帝有过最美的从前。你呢？这么扫真的事，朕就是要嘉奖他、厚赏他，怎么了？没有皇上废了臣妾，臣妾做这个皇后已经做得厌烦疲倦。也许本宫也失去了曾经令人不舍的生活。